今天来是想要跟大家一起分享一出我们剧团家角通剧团的一出有关台湾历史的戏。这一出舞台剧是叫做《阿嬷的杂戏车》，台语叫做《阿嬷的杂戏车》。杂戏车其实是台湾早期就是一种行动商店，是一种很有人情味的人性化的一种贩卖方式，就很像脚踏车后面有一个柜子，然后到处贩卖生活用品，还有那个女性的化妆品这样子。那这出戏为什么想要推荐给大家？是因为我们这一出戏是有透过阿嬷，就是回想他年轻时的爱情故事来讲述台湾的历史。那就是阿嬷在日治时期的时候遇到推杂戏车的那个商人，那个商人就是货郎。现在已经最后一台杂戏车是在嘉义，已经快要消失了。那我们这出戏就是透过这些台湾的老东西，像也不是老东西，就是一些已经即将消失的东西，或者是即将消失的人物货郎，或者是唐朝的女工，甚至还有里面还有谈及台籍军夫。台籍军夫在这出戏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历史，就是很重要的转折，就是里面的故事内容是讲述台湾在二战时期有一群台湾人代表日本军去南洋参战。那这一段历史是在我们台湾我的历史教育里面完全没有提及到的，是后来我看了一出纪录片叫《赤阳》，红色的太阳，就才知道哦，原来我们以前有一群军人是到南洋去参战，然后去那里挖石油，或者是那里挖矿，挖壕沟，就是当日本人打仗，可是战败以后，这一群就是军人是没有得到任何补偿，反而变成战犯，被送到澳洲去审判。所以这些历史我是希望大家能够透过我们阿嬷杂戏车能够认识我们台湾的故事。然后我们这出历史戏是70%-80%是台语发音，是一出台语剧。所以然后我们是透过李家俊文教基金会，就是的陈峰慧老师帮我们指导台语，然后历史也是师范大学的老师帮我们指导历史，就是我们希望大家能够走进剧场。从在5月1号到4号在西门红楼有6场演出，然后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等一下找我拿这份 DM， 我们有些介绍。然后如果通过我买票的话，可以有打8折480的优惠，谢谢大家。